当你玩不同版本时的心态。得意的笑，我得意的笑，老版本的迷你世界真是太棒了，我最喜欢的出版传送门还在，而且雪糕也还能做出来，还有黄金水果、钻石剑也全都在，真是太棒了。好难过呀，老版本传送门被取消了，还有钻石剑、黄金剑也被删除了。不过新版传送门看起来好像也差不多，还有正能量剑居然能瞬移，哇塞，这推拉机械臂推拉距离变大了，而且还能使用扳手激活更长的距离，这真是太棒了。这雨林地图好大呀，听说还出了一个新 boss 与蛇神，看我能不能找到。这应该就是传说中的雨林祭台了，看我现在就使用宝石把它给激活。哇塞，我没眼花吧，面前的雨林神殿看起来怎么这么像一座金字塔呀。哈喽，你就是雨蛇神吧，听说你就是雨林的守护神，以后请多多指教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，传送门怎么做不出来了？你还不知道吗，传送门已经被删除了，现在想去地狱只能使用传送场。把我的回忆啊，怎么能把传送门给删了，我真的好难过呀。